川妹子在东北自制冰箱送大鹅。有抓大鹅呢！哎，是不是找大鹅干啥呀？哎呀妈！这些家禽啊，在东北基本上都过不了冬，是越喂越瘦啊！哎呀呀！最后10只大鹅不喂了，北四宰了给你们啊一点心意。这是纯笨喂大鹅，北四这回就不做了，收拾干净的就给你们发出去啊！那俺俩整一只呗，那能行吗？要不你俩出去道题，谁答对了谁拿走啊！话说，世界上是先有的鸡还是先有的蛋呢？先有鸡，先有蛋。大娘，俺俩谁对呀？大娘，不跟你俩玩了，那我就哎，鹅，凑有钱。你撵什么撵呢？给孩子一只呗。来，大娘，给你闹玩呢。这孩子，北四再教你们做个不插电的冰箱，再做个冰箱盖子，两面一夹，冻上就行。再给大鹅画个蜡，外面结层第一，这大鹅就能保鲜。你们吃吧，多吃点，估计你过不了今天了。农村小笨尖大笨鹅一样给你们安排一只，你们去下方瞅瞅谁的点儿高啊！10块钱一个儿孙，太败家了。大娘，走吧，我俩不动。你俩真不能动啊！我俩真不动。大娘今天开心，你们想吃啥？大娘给你。哎呀，行，这个我要这个大娘。这么说，大娘可不开心。我要这个大娘。这些东西你俩都别惦记了，这都是我要挂闲鱼上的。听说最近大家都在用闲鱼卖闲置赚钱，收拾东西的时候翻出来一堆全新的闲置物品，有扫地机、手机、华为平板、破壁机、取暖器，各2件，全都10元一个。现在点评论区链接，上闲鱼搜王北四在东北，认准认证账号。你俩别动了，未来我们也会继续上闲置，大家记得关注哦。咱省电又环保的冰箱这就沉了，把这多余的水甩出去，正好就是个冰窟窿。浇点热水，咱就可以脱模了。这就行了。哎呀妈呀！大鹅来一冰箱，小尖儿干一冰箱。你一猜你就活过今天。冻苹果1箱，冻饺子再来1箱。这些冰箱啊，北四都得给它摆满。过2天俺家杀年猪，肉就得装2箱。北四再赶个大集，备点年货，这一排冰箱咱全给它盖满了。而且长这么稀干呀？没事吗？过年了嘛。笑一个。儿媳妇，你干啥呀你？给你包点油滋辣蒸饺。咱东北冬天呀，基本上就2顿饭了，咱今天就多包点，谁吃谁拿啊。咱还得来点肥肉条子，这玩意儿出油滋了。用水靠啊，肥肉膘子。包饺子的呀，咱就靠轻点，这要是炼大油啊，还得接着熬。大包大头，回油罐包来，嫂子给你们动动荤。嫂子，我先来，我也动嫂子。你俩只能动一个啊！我要找个肤白貌美大长腿。大碴粥啊，咱就多熬点，一吃好几顿。这东北啊，喜欢整油滋辣馅儿的，酸菜正好吸油，他俩绝配啊！勤快人包水饺，懒人就包蒸饺，这一个啊得顶10来个。菜团子咱必须用发面啊，苞米面和白面2餐就行。菜团子放下面，蒸饺放上面啊。好嘞，嫂子。这大蒸饺，真好。你俩快点吃，咱们打2圈啊！